你说我带的那个发现吗？いらっしゃいませ。嗯，我们国安放的辣的东西。啊，如果下辈子，都是下辈子。那痴情男子还很好啊，送你一朵朵玫瑰花是吗？One two three， 他出来了。我看你我看你是什么啦？看人家的分享吧。他谁呀？谁在跟他讲话？后面。然后我应该会关注的是他是几号？8号。我会关注8号，因为不知道，我觉得他有点怪怪的。然后过。后面你讲到。怪怪的，然后他叫3号小心，然后3号跳，他自己是女巫宝，说他救了1号，可是你现在那么早跳女巫的话，狼人就知道你可能是女巫，然后就会先把你杀掉，而且你的毒药还没有用，你叫他小心，然后他又保了你。我觉得蛮怪的。然后2号说自己是有身份的位置，可是他又自由投票，自由投票。他们觉得入戏玩狼人杀抓住了贼啊！我杀10个，我杀的的确比过你。战犯呢？干嘛战犯？等一下，不是，然后你一开始说1很奇怪，然后你走的时候又说1偏好。是有验，我知道我是好人，所以我没有验，我第1晚验他，然后第2晚验他。还没投票，还没我就杀出来，就真的是杀号。嘿。哎，你品，在前面他等下宝宝会下来带你们吗？不会说真的哎。过来。Hello， 大家，我回家了。这一整天都没有跟大家讲话。然后我刚刚去屈臣氏买了这个基研新出的这个薏仁水，试用看看，好用的话再说。然后我还去拿了货，我在虾皮上面，因为
1028在虾皮的商城，就是他们前几天好像有打折吧，然后就是东西都超便宜，我就买了3样东西给你们看。给你们看一下，这个是他们的打亮盘，这是银白金的，之前的炫光金的我没有买，因为我觉得那个颜色太深了。然后他们刚好有这个白的，我就买了。然后虾皮上面真的，我记得打蛮多折的。我这一颗是买。好像200多块，然后屈臣氏或者是康是美，他们打折下来就是好像也要300，还是好像是300出吧。这里还有这里，看一下，这个我的色号是明亮色。明天我要补拍一些上礼拜肠胃炎没有拍到的影片，然后明天要去看黑魔女，黑魔女终于上映了，我等超久的。你买炸鸡哦？你也在看包装。对啊，要不要吃？要。很辣。吃。有一片是没辣的，好吃吗？不知道，我没吃过那个炸鸡。你们去吃，好吃呢。好吃啊。你吃啥？我吃。恰恰。给你吃。这是我的书包，它叫周米可。这是我的书包，它叫周米可。这是我的书包，它的绰号叫做蒋蒋，蒋蒋。今天我们在学校不是有玩狼人杀吗？然后我们就大概玩了4、5场，反正我一直连续拿到狼。我拿到狼的时候，大家都觉得我是好人；然后我是好人的时候，大家都觉得我是狼。反正我拿狼的时候，我们都赢，所以我已经是信用破产的人了。然后有一晚，我终于拿到一张好人牌，我拿到预言家牌，可是我第一晚就被狼人杀了。因为我们的女巫觉得我已经信用破产，她不能再相信我，她就没有救我了。烧排骨面，还有炸猪排。我昨天的饮料都没喝完，我喝东西超级慢，超级无敌慢的那种。跟你们分享一个妈妈的影片，她的影片都很疗愈，就是。都是一些家庭主妇做菜啊，然后整理家、打扫家，然后还有她的一些日常生活。我最近看到她的影片，几乎每一天都在看。Hello， 大家，我刚刚已经化完妆了，现在时间已经5点半了。我今天睡到1点才起床，时间被我
拉的有点晚，然后我现在在拍艾咪咪的商品照。刚刚化妆的时候有用昨天跟大家开箱这个1028的遮瑕膏，这个遮瑕膏我还蛮喜欢的，就是它的遮瑕力偏中上。可是我觉得如果天气再冷一点点的话，这个对我来讲就会有一点点干。然后我也有用这个银白金的这一块打亮，这块打亮我还好就是我觉得它有一点点显皮肤纹理，然后会有一点点显颗粒这边，所以我没有很喜欢。我原本很期待的，但是我也没有到很讨厌啦，就是给干妈用。然后今天唇膏擦的是 Innisfree 的花样绵密纯粹，色号是13号，这支我超级喜欢，就是一个橘红色。我在那个 Innisfree 的唇膏试色有跟大家讲过，大家也可以去看。我出门了，可是我刚刚的商品照还没有拍完，明天继续拍，因为时间真的是有点晚了。我现在要去西门町。我们现在在电影院，然后刚刚我们吃到一间超级无敌爆炸难吃的热炒，我们吃了几道菜啊？我们吃了5道菜，然后700块，超难吃的，不要去吃，真的超难吃的。然后我们现在在等8点50的电影，刚刚又买了饼干，我们2个吃了3碗饭，然后又要买饼干，嘿嘿嘿。按那一只多少11500。你也在，你刚好。应该是差不多。爱花钱的人。不要买。不要买。随你便便好不好？对。2个小时吧。好，谢谢。谢谢。有2个小时。差不多。这里哦。几号？这8号、9号。我要坐8号。台湾上赞，台湾上赞。拍你的就没什么用。光我空难。ABC 嘛，想看吧。我看那些 Tom Cruise 那些影片呢，他们打打杀杀中间呢，都没有什么冷场，都有一点点我会，都有一点点，有时候我会稍微就是送一下，或者是跟朋友聊个天，或者是什么。刚刚从头到尾我都没有离开过，他们每一个还不错。从头开始，对不对？它每一个荧光幕都有东西飞来飞去，每一个荧光幕的画面都变来变去，我没办法离开。好看吗？好看。我们看完黑魔女了，超好看的。然后我们刚刚看完结束之后，后面有3个男生，然后他们3个男生在那边讲说什么反派是什么臭婊子，对不对？超好笑的。
这里，看那里啦，那里，那里。你给他喝。Hello， 大家，我回家了，我现在在卸妆，这是 Kiss Me 的睫毛卸除液。我跟你们说，黑魔女真的超级好看，真的超级好看。拜托大家，还没有看过1的人，现在赶快看，然后看完之后呢，马上冲去电影院看，一定不会后悔，因为真的太好看了。虽然说我觉得它的剧情其实基本上还蛮多电影都拍过类似的剧情，可是不知道可是我觉得这一部真的，我真的很喜欢。它从第1集的时候我就很喜欢了。安吉丽娜·裘丽真的超漂亮，她在这次《黑魔女2》里面的装扮很多变就是相较1比起来，我很喜欢她这一次的装扮，就是每一个装扮，尤其是她把头发放下来的那个装扮，我真的觉得她真的太漂亮，我手机桌面要换了。然后我们看完电影要下楼的时候啊，就是我们进电梯的时候，有一对，他们应该是夫妻吧，反正他们那对夫妻，那个女生就跟那个男生说什么，她真的觉得黑魔女超级好看。她说她之前看一些什么动作片啊、武打片啊，都会跟旁边的朋友聊聊天啊，讨论一下剧情。但是她这一次看黑魔女完全没有，她眼睛完全离不开那个荧幕，超好笑的。这是妮维雅的眼唇卸除液，那个女生一直在歌颂黑魔女。眼睫毛跟嘴唇都卸好了，然后我现在要来卸底妆了。卸妆产品我会用这2个，这是 L'Oreal 的卸妆水，然后这个是肤蕊的按摩乳，不是按摩乳，卸妆乳。这个我会拿来卸眉毛，因为我的眉毛是用染眉膏，然后如果用卸妆水去擦的话，会一直掉那个眉毛，所以我都会先用这个，然后其他的底妆我会再用 L'Oreal 的那个卸妆水。那个卸妆水我姐买超多罐，就是她一直狂回购，然后我大概也用掉了2-3瓶吧。我自己是还好，没有到很喜欢，但也没有到不喜欢，就是给他们用啦。可是我姐应该是超喜欢，因为她真的是都回购那一款。这个肤蕊的卸妆乳我还蛮喜欢的，它有一个就是一个很像乳液的味道，可是不是香精哦，不是香精，它就是乳液的味道。然后它里面是有颗粒的，我大概从8月买到现在，它没有让我长痘痘或者是长粉刺什么的。然后它就你这样搓一搓，它会感觉变得很像卸妆油，可是它不是。然后卸完之后也很保湿。再来用它卸整脸。我刚刚已经洗完澡了，我现在要来湿敷这个我昨天买的基眼的薏仁化妆水，这是他们新出的。然后我昨天试用的时候，这是5印的化妆棉，湿敷化妆棉。我昨天其实就有用了，我是用轻拍的方法。就是因为我刚买保养品还不确定它适不适合我的时候，我不会直接湿敷，我都会要先试用一下。
那我昨天用完之后，我觉得没问题，所以我现在要来试敷了。我昨天第一次用的感受就是，我觉得它其实吸收的还蛮快的，可是它会有一点点黏。我觉得油肌冬天会比较适合。这一瓶它是有含酒精成分的，所以对酒精过敏的人要自己注意一下。然后这一瓶我是混合偏干，这一瓶的保湿度对我来讲是完全不够的，就是我还是要擦乳液啊什么之类的。现在已经半夜3点了，我要准备睡觉了。明天是礼拜天，今天护唇膏擦的是这个 Etude House 的蜂蜜唇油，然后礼拜天要剪影片还要拍商品照，还没拍完，然后还要整理一下有一点点乱的房间。礼拜天过完又要上学了，我真的超级想赶快毕业的。唉，黑魔女真的超好看耶，真的超级好看的。还在讲黑魔女。好啦，大家晚安。给你们看一下我今天的午餐，有一点点感觉我要感冒了，我才刚肠胃炎完呢。想法跟他逻辑在思考到底要不要做这件事情，可是那个情绪会让我觉得好像有点小受，你是一个小偷的感觉。因为他刚刚就是这样看了一下，然后我就觉得。当商品照了，给你们看一只狗在睡懒觉。你在干嘛？你怎么还在赖床啊？你鼻子上有东西。他每天都靠在这个上面睡觉。这是我小时候很喜欢的拉拉熊的毯子，送给他了。喂，你要不要吃苹果？又掉了。等一下想吃一颗苹果，先拿去泡盐水。我刚刚已经拍完商品照了，终于拍完了。然后我现在要先来收相机，收完相机之后就要开始用一下刚刚剪的照片，跟大家分享一下这个。这个是韩国的洗手棒，就是它是这样子打开，然后你要洗手的话，你就把你的手冲湿，然后这样子涂在手上，就算是没有
洗手乳的话也可以用，因为我超级喜欢洗手，所以我一开始只用香皂花，然后香皂花用完我就买这个试试看。就是如果跟我一样很喜欢洗手的人的话，我还蛮推荐买这个。可是我觉得香皂花比这个好用啊！我自己因为我已经买了3条了，所以假如说这一条可能我用，可能应该可以用超久，所以如果我用完的话，我应该还是会买回香皂花。现在发生一个问题，我刚刚拍的照片好像档案损坏了，我不知道，我要研究一下，希望不要损坏。好，我刚刚研究了一下，可能是我拍照的时候相机的照片的格式用的，就是被我自己乱调糟糕了，所以我现在要试试看用相机连 WiFi， 然后传到我的手机，再传到电脑看看。我刚刚用了快1个小时，然后我后来发现我的格式档案太大了，所以没有办法传到电脑。我现在要去重拍，不能放弃，加油！耶！我的照片终于拍好了，然后刚刚也确认过没事了。终于，我要赶快去剪了，现在已经3点了。看来今天应该也是整理不到房间了。大人寄来这2个行李箱，然后去的话应该还会再买一些东西，所以我都有准备，像这个是木屐的后背包，它可以折成这样小小的，然后去当地的话就可以买一些战利品放里面，然后这个也是行李袋，可以套到蜡笔的上面，这个也是，然后这我先生的衣服，还有一双鞋子，吃饭吗？吃饭了。肚子饿，要吃饭，走。先去吃饭，好乱。已经上传好了，然后现在在做封面，耶！我上传影片了，现在已经7点半了，用到超级晚。这支影片真的很难产我刚刚洗好澡了，然后我现在要来修一下我的刘海。这个就是很一般的文具剪刀，就是文具行就买得到的剪刀。然后，如果我的刘海没有很长的话，我会这样子修。那如果我刘海已经长到眼睛这边的话，我就会先这样子剪，然后再这样修。要这样修的原因是因为，如果你只是这样剪的话，会看起来很像樱桃小丸子，就是平平的这样子。
那我现在就没有到很短，我只是想要修一下，所以我就会这样直直的剪。以我国中剪到现在的经验，就是真的要一点一点慢慢的修，就是剪一点点，剪一点点，然后不够短再去剪，不然一次剪太多的话，我国中真的有一次太贪心了，然后就变成没上，超丑。每次洗好澡，我都会先吹刘海，然后再保养，因为我的刘海太会自己定型了，如果我直接夹起来的话，明天洗刘海就会完全坏掉，所以我都会这样子，然后这样子抓起来。哦，有一条橡皮筋绑起来。天敷品木渲染的天生丽质粉美肌面膜，然后其实今天也没有干嘛，就是因为我每个礼拜天大概都是这样子度过的，都是在用影片的东西。基本上我开始拍影片之后的每个礼拜天都是这样子。对，那希望大家会喜欢，好吵。希望大家会喜欢这种没有什么内容的影片。今天礼拜天，明天礼拜一，明天又要开始上学了。我希望我可以赶快毕业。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记得帮我点个喜欢。大家拜拜。Hello， 大家，今天是礼拜一。是我今天想要来跟大家讲一下，我现在的脸上啊长了很多，就是这种一粒一粒的小粉刺，这边。哦，这边应该看得到，这边还有下巴，这边最严重。我不太确定是不是这一瓶造成的，因为我有湿敷它嘛。这一瓶我还不确定对我来讲好不好用，所以我还要再观察一下。就是跟你们讲，我的脸上有发生这种问题，可是我还要试试看是不是它造成的啦。那我就会再跟大家分享。然后我刚刚去屈臣氏看到这个 L'Oreal 出的新唇膏，我买的颜色是4号色，超级美的一个桃红色，包装长这样，我觉得很像什么斑马之类的。然后我还买了一个这个魅点的妆前水凝乳，这个是 SPF 50+，然后 PA 4个+，它是无香料的。然后我还不确定它对我来讲怎样，反正我刚刚在试用的时候，我就觉得蛮水润，然后吸收的还蛮快的。我买的是没有颜色，这是透明的。那我来试擦刚刚的唇膏给大家看。我刚刚试它的质地呀，超级水润。这是我第一支 L'Oreal 的唇膏，我没有买过他们家跟 Maybelline 的唇膏，超好笑的。那就真的影片就真的到这边结束啦，大家拜拜！记得要去买这个哦，它出了1、2、4号，还有1盒眼影盘，大家可以去看看。大家拜拜。